现在我身后呢，就是今天上午起火的建筑。现在明火已经扑灭了，但是呢，看有一些房子的屋顶啊，还有一些窗户，它是已经被熏得焦黑了。部分窗户的话呢，它现在是已经被烧的只剩下一个框体结构了。目前周边的话是除了管控路段以外，交通各方面是一切正常的。